大家好，我是在讲汽车影视室的大可以。一直以来，我们频道报道汽车黑科技的车型呢，大部分是以种乘用车为主啊。但是像是一些商用车、是商务车的报道的案例呢，确实相当的少。所以今天呢，我们借着试驾现代他们最新推出 Staria 这种商务车的机会呢，来跟大家详细解说关于这种商务用 MPV 的一些黑科技呢，到底有什么独特之处哦。同时呢，我相信大家对于柴油引擎的科技呢，一定呢都比汽油引擎的认知呢再来少一点。所以借着它所搭载这 2.2 升柴油引擎的机会呢，我们今天呢前半部呢就会跟大家解说关于柴油引擎一些独特的作动方式。而影片开始之前，也请大家帮我们把频道订阅追踪起来，由你按赞、订阅、追踪以及分享，都是给我们最好的支持与鼓励。再麻烦大家了。在开始讲解柴油引擎的特点之前呢，我们先简单解说一下关于 Staria 它所采用这次柴油引擎的一些特点哦。它的排气量是 2.2 升哦，它其实就像上一代的 Santa Fe 的所搭载这个引擎算是同一具哦。它这颗引擎是属于 R 系列，而且代号 D4HB 的柴油机体哦。2.2 升的排气量呢，它在 Staria 上面呢，它可以输出170匹的动力，扭力大概有44 kgm 的水准哦。来推动它大概动辄 2.2 甚至 2.3 吨的车身来说呢，还算是恰有余裕啦。至于柴油引擎跟汽油引擎有哪些不同呢？以下呢，我就分成四大层面跟大家详细解说。柴油引擎特点一。为什么总是会有哒哒哒的嘈杂声响？其实柴油引擎啊，给人印象最深的就是它在运作的时候会有哒哒哒的那种噪音哦。这主要是呢，因为它是采用缸内直喷工油的关系，它是利用这种高压方式呢，把柴油变成油雾，然后在高压喷入引擎室内呢，然后让它燃烧的这种方式哦。像是 Staria， 它是采用 Bosch 第三代的缸内直喷工油系统，它的高压的压力呢，可以高达1800 bar。然后再把柴油呢注入油轨，再透过油管，再透过压点喷油嘴的方式呢，把柴油变成油雾喷入引擎室内，就可以让它燃烧产生动力了。柴油引擎特点二，为什么柴油引擎的压缩比会比汽油高？这其实啊算是第一题的延伸题啊。柴油引擎压缩比高，主要是因为哦，柴油它没办法像汽油透过火星塞点火方式哦，让它产生燃烧，所以呢，柴油引擎呢是要利用高压缩比带来的高温高热的方式呢，把柴油变成油雾喷入引擎室内之后呢，再透过这高温高热的环境让它自己主动燃烧，所以这也是呢，柴油引擎压缩比会比汽油高的主要原因。柴油引擎特点三，为什么柴油引擎会比汽油引擎省油？其实从一些原厂提供的爆炸燃烧图来看，柴油引擎它的燃烧的方式呢，是整坨柴油油雾一起受到高温高热的环境一口气烧光烧干净。但是汽油引擎燃烧的方式呢，是透过火星塞为中心点爆炸之后呢，把中心的油雾燃烧，然后再扩及整个区域哦。所以以燃烧的效率来说呢，柴油当然会比汽油来的出色，当然也比汽油引擎来的节能省油了。柴油引擎特点四，柴油引擎为什么扭力大但马力比较差、其实柴油引擎扭力比较大的原因呢，不外乎呢是因为它要缔造高压缩比的环境啊，所以它的引擎的设定大部分是属于长冲程的设计啊，而且它的燃烧效能会比较出色，所以让它的扭力表现会比较好。但是也因为它燃烧的效能太好了，当活塞到上时点那一瞬间呢，它已经烧干净烧完了，所以呢这时候呢对活塞下移的能量呢就比较少了。反观汽油引擎哦，当活塞到上时点之后呢，它透过火星在爆炸燃烧，当活塞持续下移的时候呢，其实汽油的油雾还在燃烧，还在爆炸哦，所以自然让它的后续的推力呢当然更为直接。而且哦，也因为柴油是高压缩比的关系，所以它引擎内部像是活塞啊、连杆、曲轴等等的东西呢，做的会比较扎实，简单来说是比较厚重的感觉。所以对于引擎整体的运作的阻力来说呢，当然会比汽油引擎呢还来得多。所以当然呢，但比较不利于后续的高转速的延伸性，对，当然它的马力呢就会比较没那么出色了。不过为了要让柴油引擎的马力呢会比较亮眼，其实大部分呢他们都会配置涡轮增压的方式呢来提升后续的出力哦。像是 Staria 它所配置的涡轮机呢其实蛮特别，它是采用 VGT 涡轮叶片几何可变的设计哦，它是在涡轮机
叶片的外围呢，它有一圈可变形状的叶片。平常在低速伴行的时候呢，这些叶片呢彼此之间间距呢会变得比较小，所以空气呢透过这比较窄的管道，反而会加速它的空气的流速，进而让涡轮叶片呢可以转得比较快速，让它的低速反应比较好。当你的转速拉抬上来之后呢，废气排放量变多了，这时候它的叶片之间的间隙呢就会变大，让它的高速的表现呢可以依旧相当的出色。而这也是呢这种新时代柴油引擎呢所独特的设计。从产品设定来看呢， Staria 就是一部诉求商用甚至商务用车的 MPV 哦。但是我们顶底盘的时候发现哦，它的底盘悬吊设计用料来说呢，算是蛮符合现在新世代车款做出的一些设定，例如它前面悬吊的三脚架、副车架、仰角这些结构呢，都相当的粗壮哦，也算是因应它动辄 2.2、2.3吨车重，甚至要多人承载的一些商务需求。至于它后面悬吊呢，当然就是采用四连杆的设计哦，而且从它下支臂的造型来看，跟我们先前顶过的途尚 L、Santa Fe 可说是完全相同哦。它下支臂的走向呢，特别往下哦进行延伸哦，这样子呢，自然可以带来更为低趴，而且让重心更为下放的操控反应哦。当然也可以让整个车身高度呢因此下降一些，当然对乘客在上下车时候的便利度呢当然有一定的提升。而且当我们开着它在山路上驾驶的时候，虽然它的车身长度真的还蛮长的，但至少呢后面四连杆所带来的循迹性跟跟进性呢也算是相当不错，至少呢不会让你觉得我现在车头已经过弯了，但是车尾要过好一阵子才跟上来的这种慢一拍的情形。这 Staria 呢，它所采用的是 2.2 升柴油涡轮引擎搭配8速自排变速箱的设定，这样组合呢，对于一般驾驶啊，甚至多人承载的商务需求都堪称够用。但是我觉得它可能因为呢车重比较高的关系哦，当你在低速停再走的时候，那2000转之前的出力反应呢，稍显慢了一点哦。另外，当你在一些原地回转、低档、R 档这些切换衔接的速度呢，也可以再快一点呢，那就可以更好了。但是现在 Staria 推出上市之后，它一改原先上一代 Starex 甚至 Grand Starex 的比较偏向商用车的色彩哦，更增添许多商务用车的属性哦，所以它将原本像 Tourneo、Granvia 这些战场的对手呢，又往上拓及到像 Toyota Alpha 这样的水准哦，当然它的售价呢也突破200万元的关卡哦，当然呢它的外观啊、内装啊，甚至配备等级，也同步呢做出升级改变哦，而且最顶级的210多万的配备呢，可说是给好给满，而且相当有诚意哦，算是现代进军这个高级商务用车相当厉害的一个作品。以上呢就是 Dr. E-Factory 针对现代 Staria 的试驾报道，希望你们喜欢，下次再见。